司马迁在《史记》中记载，秦始皇帝宫由水银组成，江河大海，秦始皇就躺在棺椁里巡视着他的地下帝国。为了证实这个记载是否真的存在，国家更是启动了一项863计划。计划的主要任务之一就是用物品探测的技术方法，勘探秦始皇封土之下到底有没有帝宫的存在。然而当考古专家对这座2000多年的神秘陵墓进行探测时，居然在封土堆下意外地发现了一座9层高的巨大夯土建筑。我们经过判断钻探以后呢，就发现呢，就是一共成9个台阶，而且这9个台阶基本上是一个规格的高度，一个台阶一个高度，高度之间呢就是不到3米，所以我们判断它实际上就是一个9层高的一个高台建筑。有人说这座9层高的建筑是秦始皇灵魂出游时观察自己的帝国时用的，也有人说这就是帝宫的9重防护，每一层都有复杂的机关，一旦有盗墓贼盗掘陵墓，就会变成秦始皇的陪葬品。然而让考古专家疑惑不解的是，这座高台建筑到底是用来干什么的？秦始皇是否躺在最上面的棺椁之中巡视自己的帝国呢？保持你的好奇心，双击点赞加个关注。今天小纪为大家揭秘秦始皇陵墓9层高楼之谜。秦始皇陵位于陕西省临潼县的城东，公元前221年，秦始皇灭六国，统一了天下，建立了当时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秦国。这位伟大的千古一帝当时建造的陵寝，更是成为了中国考古历史上最难破解的谜团之一。据说单单是修建这座陵墓就动用了72万奴役，历时38年才建造完成，陵园的面积更是相当于78个故宫，这在世界上都是独一无二的。并且秦始皇陵也是我国历史上第一个皇帝陵墓。1962年，考古专家首次对秦始皇陵进行了全面的考古勘探，绘制出了世界上首张秦始皇陵平面布局图。直到1974年的3月，临潼县西阳村的几个村民正在打井，却意外地挖开了秦始皇陵的陪葬坑。随后兵马俑的出土也直接被评为了世界第8大奇迹。这时候有人就说了，秦始皇不仅要在生前建造一个属于自己的帝国，而且在死后也要修建一个庞大的地下王国。随着考古队员的勘探，他们居然在陵墓的中心区发现了保存完好的地下建筑遗址。建筑整体布局成长方形，内外一共分为2层，在内层南半部分的地面是一个庞大的封土堆，占地面积达到了25万平方米，而在封土堆的下面就是秦始皇长眠2000多年的神秘地宫。但是地宫到底有多大，具体位置在哪里，直到现在都没有人知晓，专家也很难通过探测器分析出结果。关于秦始皇地宫的真实面貌，司马迁在《史记》中是这样记载的，穿三泉而建的地宫，埋葬有无数奢华无比的陪葬品，使用铜枝浇筑而成的棺椁，有以水银代表的百川大海，有防止盗墓的机关弩机，宫顶则是装饰天文星宿之下，地上模拟统一后的中国疆域，还有用鲸鱼做成的长明灯，2000多年以来一直照亮着整个地宫。那么司马迁记载的地宫是否真实呢？为了能够揭开其中的秘密，针对秦始皇陵地宫的研究，国家带头发起了一项863计划。在计划中，考古队员使用了物理探测的技术，这种技术在当时十分成熟，曾经广泛的被用于寻找地下资源和环境调查。其实呢，这个我们这方法说起来呢，咱们的老百姓呢基本上都曾接触过，就是医院里的那个什么这各种探测，就是我们现在常说的 CT 核磁共振，这个 X 光透视，所有这些都跟我们采用的这个地球物理探测方法呢，从原理上来讲是一样的。真正方法呢，说起来其实也不难理解，它是用物理学的原理和物理学的参数来探测地下的布局。司马迁在《史记》中曾这样描述过，秦始皇陵地宫由水银做成，江河大海，也许秦始皇就躺在他的棺椁中巡视着他庞大的地下帝国。为了能够验证《史记》中的记载，考古专家使用化碳的方法探测封土堆的时候，果然发现了一个惊天的秘密。时隔40年，国家启动863计划，再次勘探秦始皇陵地宫。然而当专家在探测地宫的时候，却意外发现了汞异常。专家认为秦始皇陵的地宫确实有水银，然而让他们感到疑惑不解的是，在地宫中的汞异常强弱非常不稳定，变化十分大，难道在地宫中的水银经历了2000多年的岁月还在不停地流动吗？如果真的有一条水银汇成的江河，那么这么多的水银又是从哪里来的呢？汞异常的这个什么呢，这个分布的特点呢，还是这个东北方向最强，西北方向最弱，南边呢是
思想，这正好跟中国的这个水系的分布特点呢是大体对应的，就是东部和特别是东北部是吧，那个有海域，这个南边呢有长江有大湖，我们西北地区最为干旱，所以说里边说上居天文下居地理。如果真的按照司马迁的说法，在地宫内部建立百川大海的水系网络，最起码需要100吨水银。秦始皇如此大费周折的在地宫布置这么多水银，难道只是为了营造恢宏的自然景观吗？专家解释，地宫内充斥着汞气体，可以让地宫内的尸体和随葬品保持长久不腐，而且汞还是剧毒物质，一旦人大量吸入，可直接导致死亡。因此，地宫中的水银还有一个作用，就是防止盗墓贼盗掘。怪不得经历了2000多年都没有人敢盗掘秦始皇的陵墓。然而让专家感到疑惑的是，水银本来就是稀有金属，在古代并没有那么完善的科技手段，如此多的水银，秦始皇究竟是从哪里弄来的呢？经过专家查阅资料后发现，早在春秋战国时期，川南一带就有一处汞矿，秦始皇陵中的汞有很大可能就是从川南途经千里栈道由人力运到关中的。虽然司马迁在史记中对地宫的结构进行了描述，但是却没有对地宫的形状大小以及深度进行讲述，那么秦始皇陵地宫的真实景象究竟是什么样的呢？考古专家首先想到的是，秦始皇陵已经历经了2000多年的历史，地宫主体会不会出现被雨水浸泡的情况呢？随后专家来到现场进行取样检测，结果发现并没有被雨水浸泡过的痕迹。史记中曾这样记载，秦始皇陵穿三泉下同而治国，那么这又是什么意思呢？根据这个探测的结果呢，这他穿过了三层这个沙层，所谓穿三泉呢，就是穿过了3层含水层，这个跟史记的记载是一样。经过长达一年的现场勘探，考古专家终于对秦始皇陵地宫的位置和规模有了一个详细的认知。地宫位于封土堆的中央位置，由东向西长170米，由南向北长145米。地宫的最深位置达到了30米，相当于我们现在的10层楼那么高。然而，当专家想要对地宫进行更进一步的探测时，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这个项目的组长呢，是刘院长刘世义先生，第一次告诉我说，段队长，我们发现异常了，在这封土的下边呢，发现非夯土的一种夯土，他说我发现细夯土了。我说不可能。以专家多年来的判断，秦始皇陵完全是用一层层的粗夯土堆成的陵寝，当时的技术手段十分落后，如此巨大的封土堆怎么可能有细夯土？难道是探测仪器出现了问题？结果等我们用洛阳铲呢进行钻探的时候呢，很短的时间内就证实了刘先生告诉的那么一种情况，果真就是在现在封土表面的下边，大概30-40公分那种精细的夯土就出来了。当时发现这么一个情况，我们也当时是半信半疑，这是什么东西？后来完全证实，沿着现在的封土的下边，确实有一个呈矩形状的一个夯土。有了新的发现以后，专家便沿着这条线索继续探测。最后他们在秦始皇陵的封土堆下惊奇地发现了一个围绕墓室高出地面30米的夯土墙，东西两面各留有一条墓道，是一个呈矩形状的墙体。那么在封土堆下面为什么会出现夯土墙？它又是用来做什么的呢？为了解开其中的谜团，专家针对夯土墙展开了更进一步的研究。然而当研究结果出来以后，一个让所有人意外的发现再一次震惊了整个考古界。当考古专家对秦始皇陵地宫进行探测的时候，竟然在庞大的封土堆下发现了一座9层高的巨大夯土建筑，这一发现直接震惊了全世界。我们经过判断钻探以后呢，就发现呢，就是一共成9个台阶，而且这9个台阶基本上是一个规格的，高度一个台阶一个高度的高度之间呢就是不到3米，所以我们判断它实际上就是一个9层高的一个高台建筑。在9层高楼的最顶部是一个呈四方形的大型平台，这也让专家感到疑惑不解。难道在平台上方有建筑？秦始皇修建这个9层高楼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在民间，封土普遍被称为坟头，为了方便排水，坟头一般都是圆锥状。然而在2000多年前，秦始皇则是在自己的陵墓上修建了一个覆斗形状的封土堆。从建筑学的角度来讲，平顶的高台建筑是非常不利于排水的。难道当年秦始皇在修建皇陵的时候没有想到这个问题？正当专家在秦始皇陵的土台上疑惑不解的时候，一位老人走了过来。让专家没想到的是，老人的一番话则是直接震惊了所有人。我说老大爷，这个土这么大一堆土，这大台子上哪取的土啊？这看不见坑。
什么什么地方，那现在是个大鱼塘，都从那去偷，讲的我听了。我一听他知道不少事，我再问吧，我说这图这么老远怎么运过来的？一字长蛇阵，我一听我信，就这种方法，这方法效率高。然而秦始皇如此大费周章地动用人力运土，只是为了堆一个封土堆，说出了谁也不相信。为了解开其中的谜题，专家们开始查阅大量史料，而这一查就是30年。经过30年的搜集和考古考证，专家们完成了一份秦始皇陵复原的设想草图。从图纸上我们可以看出，秦始皇并不是简单的三层台阶覆斗型封土，它的真实面目是一个建造在9层夯土之下的大型土木金字塔。但是在楚汉战乱期间，被项羽的军队连同阿房宫一并烧毁了，现在的封土堆只是经历过大肆破坏后的建筑遗址。根据专家对秦始皇陵的考古发掘结果，他们初步的推算出这座土木结构金字塔的规模，底座边长是一个500米的正方形，占地面积达到了25万平方米，高度达到了115米。那么它的用途又是什么呢？我们推测呢，根据《汉书》里边有一句话，我们推测呢，它可能是供秦始皇帝的灵魂出游时登高望远用。我们这么理解，但是为什么在秦始皇帝陵这突然出现这么一个东西，确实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一个比较合适的结论。直到目前为止，专家们仍然在对这座9层建筑做进一步的考证和认知。我们也希望专家能在今后的发掘中破解这个埋葬在2000多年前的谜底。对此你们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双击点赞给小季加个关注，我们下期再见。